但是 Yab T2 啊，只需要提着它的手柄，想放哪就放哪，可以说是真正的随处放随处看。这手柄可以360度的旋转，除了方便拿来就走外，也可以当做是调整倾斜角度的支架。电器的亮度是550 AMSI， 并且有1080p 的解析度。我觉得投在投影幕上面甚至是可以跟电视有得比的。不过呢，有一个自动对焦感测器，可以自动的对焦及梯形校正。在那边挂一幅画，只要给它重新对焦，它会有一个自动避障功能。一般呢，我们如果是想要投影到这个布幕里面，这一台呢，它只要你投射过去的萤幕比这个布幕还大，它就会自动帮你校正。噔噔，就这样就完成了。投影机本身也有自带2颗8瓦的 JBL 喇叭，并且支援杜比音效。这音效确实是很不错吧？即使是不投影，单纯拿来当做蓝牙音箱放音乐也行。投影机本身也是有内置电池的，在充饱电的情况下，可以连续投影2个小时半，刚好是看完一部电影的时间。如果是纯音乐模式的话，甚至可以连续播放18小时。还有附上 Google TV 的电视棒，只要接上去，想看什么串流平台都可以。顶部有一个 NFC 的图示，只要把手机靠上去啊，就能够直接连接到你的手机，让你看一些平常只会在手机上看的东西。底部有一个1/4的螺孔，可以锁在脚架上面，去增加投影的高度。但在投影大小相同的情况下，跟 Yab 投影出来的效果感觉上是差不多的。画质都是1080p，可以4K 解码，但是 Yab 在色彩饱和度上面看起来是更鲜艳，比较符合原色彩。总成